我是苏博瑞。今天我要介绍的是南投光华国小的生态池。向阳楼一走出去，就会看见很多植物和昆虫。里面有一个池塘，里面有水敏、荷花和小猫。我要介绍生态池，眼前的荷花有着美丽的粉红色的花瓣，圆形的植物和昆虫。里面有水和小动物，有小鱼、植物，生态非常丰富。上述说了这么多，大家有空也可以来探索。